心慢慢等，慢慢冷，慢慢等不到爱人，付出一生收回几成，情不能分，不能恨，不能太轻易信任，真爱一回竟是伤痕。慢慢慢慢没有感觉，慢慢慢慢我被拒绝，你何人看我憔悴，没有一点点安慰。慢慢慢慢心变成铁，慢慢慢慢我被拒绝，你何人远走高飞，要我如何收拾这爱的残缺。谢谢神秘人，谢谢。泪慢慢流，慢慢收，慢慢变成了朋友，寂寞的夜独自承受，爱不能久，不能够，不能太容易拥有，伤人的爱不肯回首。被忽略，你何人看我憔悴，没有一点点安慰。慢慢慢慢心变成铁，慢慢慢慢我被拒绝，你何人远走高飞，要我如何收拾这爱的残缺。最后一段可能唱不完，二十秒唱一下。慢慢慢慢没有感觉，慢慢慢慢我被忽略，你何人看我憔悴，没有一点点一点点安慰。谢谢，谢谢神秘人，谢谢安琪啊宝宝，谢谢贝，谢谢屁墩，谢谢 Sammy， 谢谢秘密，谢谢中夏，谢谢 AME， 谢谢 Annie， 谢谢宣讲。Hello， 我输了。Hello， 哎，那应该是，那应该是唱歌还是配音啊？你说了算，你是赢家，我不敢说。没有，都行啊。那你唱首歌，我唱首歌。我给你说一下，听听，我先听一下。好，你教我一下是吧？不敢当，不敢当，不敢当。就你唱你一首你最喜欢的歌。我最喜欢的歌吧。嗯。清唱还是带伴奏？都可以啊，你想，你平常有没有给你家人唱过歌？好。嗯。那就唱一首，唱一首民谣吧。好的，好的。好，就唱，随便唱一唱几句，你帮我点评一下吧。我说一下歌词。哦，好的，好的，没关系。哎，好期待啊，好期待。啊，你是要唱那个吗？让的成都，哒哒哒哒哒。没有，我唱那个你第九冠对我打了烊那个。哦，可以可以，我知道这首歌。OK， 好。你第九关对我打了烊，子弹在我心头上了膛。还要唱吗？对，就是对，这是歌词，然后你可以唱出来了，对。啊，唱出来是吧？对。你刚刚不是在念歌词吗？啊，在念啊。你刚刚在唱吗？
你的酒馆对我打了烊，子弹在我心头上了膛。等一下，好特别！我也忘了这首歌的调是啥样的。你的酒馆对我打了烊。哦，我知道了，你是被你就是你听那个原唱啊，你可能听多了，因为它是有这个语调在里面嘛。它其实如果把音都拉平的话，那你的酒馆对我打了烊，它是这样吧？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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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对，如果是把音都拉平的话，对，但他可能那个原唱他唱的时候加了一点他的那个自己的就是文字的处理嘛，所以就是会产生一种你的酒馆对我打了烊，会有这种感觉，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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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然后会很多滑音嘛，然后你听多了就你去模仿那个滑音就会变成刚才那样子，对。好，那就还有什么改变哎，项吗？你教我一句那个吧，你教我一配句音是吧？那个，就是比如说你说一句你平常配音的东西，我来学一下。嗯，配音是吧？好，那个熊大熊二你知道吗？行啊，熊大熊大，光头强又来砍树了。光头强又来啥砍树？对，熊，你再说一次，我学一下。熊大熊大，光头强又来砍树了。好，我学一下。熊大，光头强又来砍树了。你偶像包袱啊，你。等一下，我没不是没我们学不像。你是 啊，那个嘴是不能张开是吗？还是？没有，就气沉丹田。哦，有啥啊，技巧吗？用腹部讲话，先深吸一口气，吐气。熊大熊大，熊大。啊，对熊大，了，熊啊，大，差不多那感觉了光啊。头强又来砍树了。我怎么学出了另外一种？哎呀，还有学其他的吗？如果可以的，不用不用啊。我觉得今天就可以这样子，可以了。OK，下次我们再轻松轻松。好的，好的，好的。那个，好，熊大，好，不好意思，好好，拜拜。嗯。好，拜拜，拜拜。啊，这个，熊大，熊大。光头强又来砍树了。